第1031章，血界中的硬通货。该死的叶希文，你居然敢灭我族精英，给老夫死来！一声暴喝声从远处传来，紧接着一股恐怖至极的威压碾压了下来。叶希文脸色顿时一变，暗道：该死，不好！两族的老东西都已经发觉了吗？叶希文知道，这些大势力的重要弟子身上多半都有什么命牌之类的东西，哪怕是远隔千里，只要生命之火一旦熄灭，那么立刻就会被知晓。叶希文将这些年轻一辈的高手全部斩杀，可谓是捅破天了，何况这些海族之中肯定有通风报信的人，这才让两族这么快就得到了消息。轰！一只气化的苍天大手从天空中抓落下来，目标直指叶希文，要将他当场抓爆。叶希文想也没想，脚下猛然一踏，身形直接化作一团山光，躲过了这必杀的一击。好快！裴星辰瞪大了眼睛说道，比起几年前他的速度更快了，连自己的眼睛都快要捕捉不到他的身影了。但是攻击并没有停止，紧接着又是十几声愤怒的怒吼声传来，十几只大手当空抓了下来，就要将叶希文给生生抓死，不留任何情面。轰轰轰！叶希文在半空中身形不断闪烁，不断躲避，但是对方攻势越来越急促，而且随着越来越靠近这个小岛，攻击力度也越来越近。轰！叶希文终于一下子没躲过去，被那只大手当场拍中，一尊法相境的高手含怒出手的威力之大，那是可想而知。叶希文当场都快被拍碎了，如果不是他的霸体太过强横，恐怕会被当场拍碎成两半。噗！叶希文一口鲜血喷了出来，其中竟然蕴含着丝丝的金色的丝线，正是神性。那些被叶希文掠夺来的神性，现在一点一点地融入到了他的身体之中，虽然还不能完美融合，但是也让他的身体拥有了一些神异的特殊能力。又是一只大手当空抓落了下来，叶希文当即咬牙一个猛子，冲进了血界之中。轰！刚才他所站立的地方已经被一只大手抓碎成了粉末。叶希文一边调动天皇再生术恢复身上的伤势，身后还传来那些法相境的高手的咆哮声，但是他们却冲不进血界之中，只能远隔一个世界不断咆哮。冲进了血界之中，叶希文只觉得自己被一片血色的能量所包围，他身体上的伤势都在缓缓的好转。这些血色的能量拥有非凡的功效，和那些灵气截然不同的感觉，灵气还需要自己转化吸收，但是这些血气却是能够直接吸收，像是本来就经过了转化，现在仅仅就需要吸收就可以了。不过叶希文没有时间多做休息，他身上的血迹很快就吸引了血界之中特有的一种生物，血兽的出现。在血界之中的血兽，据说都是因为受到这股血气的影响而诞生的生物，在血界之中占据主导地位，就算是这些年轻一辈的天骄天才，也不能挑战在血界之中占据统治地位的血兽。这是一头血鹫，非常的毒辣，早已经达到了超脱境九重天，在叶希文刚刚出现没有多久就顿时吸引了他的注意力，当即直接扑杀了过来，
犹如一道血光一般，直接张开鸟嘴，一团血光喷吐出来，笼罩到了叶希文的身上。叶希文身上一道血光瞬间刷了出去，直接将那一头血鹫给刷到了其中。砰，那一头血鹫当场被刷爆，化成了一团血雾，被天元镜给吸收了进去，部分的血气补充到叶希文的身上，他身上的伤势立刻稳定了许多。虽然之前遭受的重创没有能将他一举击杀，但是也将他重创，一尊法相境的高手的攻击足以致命，他没死也是身受重伤。击杀了这一头血鹫之后，叶希文知道不能再这么耽搁下去了，不然可能会吸引来更多的血兽。虽然没有进入过血界之中，但是云星海域多次参加了血界试炼，虽然有许多次都损失惨重，但是不可否认的是，在云星海域各大霸主的手中都有着许多关于血界试炼的资料。这些资料叶希文在临来之前就已经全部都看过了，虽然没有来过的血界，但是却对血界之中的一些情况堪称是了若指掌了。这些血界之中的血兽比起外面的那些妖兽还要更加的残暴和嗜血，一点点的鲜血可能就会引来巨多的血兽的围攻。想到这里，叶希文的当即没有任何犹豫，直接找一处山脉闭关恢复了起来。这一恢复就足足恢复了10天的时间，叶希文才将身上所有的一切都调理到了巅峰的状态。这还是因为他有天皇再生术护身的情况下，要是寻常人就算是不死，这次的血界试炼也休想有什么作为，估计全部的时间都要在修养中度过了。这可不是一般的人，而是一尊法相境的高手啊。10天过去之后，叶希文就已经恢复得七七八八了，但是他并没有选择立刻离开那一座山脉之中，而是开始凝聚血石。这是在血界之中所特有的一种晶石，并非是从地里挖掘出来的，而是要靠人力凝聚出来的。在这血界之中，常年都笼罩在一片漫无边际的血气之中，这些血气也不知道是什么组成的，只知道比起灵气更加的珍贵。一般人哪怕仅仅只是在血界之中修炼，没有任何磨练，进步也比外面要大得多了。而这血石就是由这些血气凝聚而成的，超脱境以上的高手可以将这些血气凝缩成为血色的晶石，就是所谓的血石了。这些血石因为是血气直接凝聚的，因此也能够直接吸收，便犹如是灵石一般，但是效果要比灵石强上无数倍了。同时这些血石也是在血界之中的硬通货，要购买什么血界之中的东西都需要用到这些血石。相比起血石，原本在外面是硬通货的灵晶根本就不值一提，能够进来的武者哪一个不是各大势力之中年轻一辈的佼佼者，身上哪能没有一些财富。但是和能够直接吸收就提升自己修为的血石相比，却显得根本无关紧要了。对于这些年轻天骄们而言，灵晶这东西只要他们想弄总归有办法，但是血石却不一样，出了血界之后就没有办法再凝聚血石了，因此显得格外的珍贵，也就成了整个血界之中的硬通货。叶希文摊开手掌，气运丹田，手掌犹如一个涡轮一般，产生强大的吸力，周围无数的血气被吸纳了过来，
然后生生凝聚成了一枚鲜血一般颜色的晶石。这便是血界之中的硬通货，血石。凝聚的方法和灵晶有些类似，甚至可以说是有着异曲同工之妙，只不过在血界之中凝练的是血气，而在外界凝练的则就是灵气了。凝练出了一枚血石之后，叶希文马不停蹄地开始凝聚血石，但是无论他再如何专注，也就只能堪堪凝聚500枚左右的血石。他凝练了3天之后，就匆匆放弃了继续凝练。这样下去，光就只是凝练血石，其他全部都会荒废掉。一片茫茫血色的平原之上，一道身影迅速从其中飞掠而过，不远处不少血兽都感觉到了这个动静，都想要过来，但是等到他们赶到的时候，这道身影早已经消失了。如果方向没错的话，应该是这个方向没错。那道身影嘴中缓缓念叨着，这人不是别人，正是叶希文。虽然血界很大，但是经过了这无数年的探索，各大势力手中多少都有一份地图，越是庞然大物，所能探索的血界的疆域也就越多，当然范围也就越广，也就越精细。云星海域虽然只能算是小型海域，但是这么多年下来，探索出的血界的地图却也非常广了。叶希文现在就是要赶去和裴星辰他们会合了，因为之前说好了，如果分散了就去血界之中的风随城汇合，这样的城池在血界之中还有许许多多，都是多年以来的先辈建立起来的城池，每当到了血界试炼的时候，都会有大批的高手进驻，而云星海域没有这个实力独立建成，所以也是和别人一起建立这个风随城，而主管这个风随城的则是另外一个海域，风随海域，这也是一个小型海域，但是却比云星海域要强横的多了。除了风随海域之外，还有不少家的海域的高手也是将在血界之中的活动中心设立在风随城之中，以风随城为中心拓展出去，搜索出去，如果他们顺利进来了，那么肯定就会出现在风随城之中。因为这血界之中太危险了，越往深处危险也就越大，甚至最深处连超级海域的顶尖天骄高手都不敢随便踏足。而在血界之中更是有许许多多危险的血兽出没，所以才要建立无数的城池以供休整。这些年来，云星海域也是一点一点根据原有的地图将活动范围扩展出去。